说当前《鬼灭之刃》故事中的鬼杀队是迄今为止最强的一届，绝不过分。这一代不仅九柱强者辈出，还有五小强存在，甚至最强路人村田也实力不俗。本届鬼杀队的强是全方位的强，对视实力上限和下限都很高。其中体现的最为明显的一点，就是这一代队势里有不少能够自创呼吸法或者招式的人存在。接下来我们就来解析一下本届鬼杀队中自创呼吸法的剑士。首先要将的自然是在动画《鬼灭之刃》20集中大显身手的师兄富冈义勇了。他在本集中所展现的水之呼吸一时一行只是自创的独一无二招式，因此义勇很可能是几百年来最强的水柱。只这一行将水之呼吸这一呼吸法防御的精髓发扬到了极致，达到了连血鬼术都能免疫的绝对防御状态，以退为进，在能够全部化解敌人攻击的情况下发动反击制敌。而这一招式的气质也与义勇非常相符，人招合一下，剧情里的敌人被重创，剧情外的观众们纷纷被其圈粉，堪称超级杀招。除了义勇之外，九柱中还有一位也创造了属于自己的型，那就是侠柱石特武一郎。武一郎天才剑士的属性十分耀眼，他以比炭治郎还小1岁的年纪，当上了鬼杀队的柱，而且自创了专属型侠之呼吸气之形龙。从上弦之一黑死魔的评价来看，武一郎确实是几百年来最强侠柱。龙与义勇的是一样，都是将所使用的呼吸法实力发扬到极致的招式，动作缓急，幅度极大。不仅神出鬼没，难以捉摸，甚至还兼顾了美感，不愧为美少年的专属招式。能够自创一行呼吸法的剑士，并不局限于柱，我们所熟悉的主角之一火漆善意同样是其中之一。他虽然没有掌握雷之呼吸2至6型，但却能够在充分领悟一之行的基础上，开发出最强专属招式七之型火雷神。就算没有证据表明他是历代雷之呼吸使用者中最强的一位，但绝对也是其中名列前茅的存在。毕竟谢师兄跨越好歹是个上限，善意能单杀他已经可以载入鬼杀队战绩史册了。另外，本届鬼杀队不仅有创造出专属型的剑士存在，甚至还有完全原创呼吸法的人，那就我们所熟悉的一之柱。一之柱在完全没有学习呼吸法的情况下，自创出了一套我留寿之呼吸。尽管这套呼吸法的战斗风格是风之呼吸一脉，但确实是一之柱在对呼吸法一无所知的基础上悟出的。寿之呼吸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招式数量并不固定，因为一之柱会不停想到新招，在无限城与铜锣的战斗中，就上演了一次临时想到的招式。由此可见，柱柱少年其实也是一位战斗天才。原创我留呼吸法的人似乎并不只有一之柱，在设定集中练柱的练之呼吸同一之柱一样，都是以虚线连接其对应的基础呼吸，这似乎暗示着练柱与一之柱一样，都是原创的呼吸法。从战斗方式上来说，练之呼吸确实很可能是练柱原创，因为这一呼吸法建立在练柱特殊生理构造所带来的超长力量和韧性基础之上，是其他人完全模仿不来的。尽管练之呼吸战斗风格是炎之呼吸一脉，但似乎并不存在改良关系。综上所述，本届鬼杀队有3位原创自己所使用的呼吸法中最强招式的人，还有2位完全原创呼吸法的天才，而这4人还并非鬼杀队中的最强战力，远超人类极限的炎柱和这一代最先开门的炭治郎，相比他们要更胜一筹。这样的黄金一代能够消灭五彩，真是再正常不过了。如果有什么错误的讯息，请留言下方告知我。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我，爱你们。